按照一国两制的原则治理好香港、澳门，是我们国家治理制度体系的重要组成部分，必须全面、准确贯彻一国两制，港人治港、澳人治澳、高度自治的方针，坚持一国是实行两制的前提和基础，两制从属和派生于一国，并统一于一国之内，绝不容忍任何挑战一国两制底线的行为，绝不容忍任何分裂国家、危害国家安全的行为，坚决防范和遏制外部势力干预港澳事务和进行分裂、颠覆、渗透、破坏活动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